教室开始上课了，我是蓝调口琴网的圆圆，这位是蓝调口琴网的张晓松。不知不觉我们已经上到第九课了，那今天呢我们就请到我们圆圆口琴教室的策划人、导演、录音师、剧务、吉他手、录音、编曲、多才多艺的张晓松老师。好，谢谢大家。啊，请张晓松老师说两句吧。嗯，我们这个推出的这一套教程啊，就圆圆口琴教室教程，针对的主要是初学者啊，当然你不是初学也可以，因为这些曲子我们选取的都是非常经典的一些旋律，非常好听，并且呢他们没有用到蓝调口琴特别难的技巧，都是一些很基本的技巧，只要你会吹单音啊，然后就可以吹这些曲子，通过练习这些曲子呢，不断的提高自己的一些扎实一个很好的基础，对，打好坚实的基础啊，把基本功练好，比如长音啦、单音啦、吐音啦等等啊。以往呢我们都是选取的一些特别经典的曲目啊，而这节课给大家带来的这个曲子有所不同，这首曲子是 Lost Memory， 非常美的一首曲子。对，非常美，我自己在就是当年刚开始学习蓝调口琴的时候，我听到了这个曲子，我也是特别喜欢。这首曲子不同就在于说，它并不是一个特别特别大家耳熟能详的曲子，但它是晓松老师自己创作的曲子。对，是大概在2006年左右的时候，当时看了一个电影叫《海上钢琴师》啊，虽然不是非常认真的看，但是看完之后还是被当中的剧情所打动。其中有一个插曲，就是这个《海上钢琴师》当中特别经典的一段旋律，哒哒滴哒，然后这个旋律一直在脑海当中萦绕，久久不能散去。后来我当年做教学的时候，就取材于这个旋律，然后做了一些变奏，不敢说是自己创作吧，只能算是借鉴了一些这些优美的旋律，然后发展成了这样的一个曲子。然后这个曲子呢是比较简单的啊，没有用到很复杂的技巧，但是呢对长音要求还是有的。今天呢就由圆圆来给大家演示一下这首曲子，好吧？好的。嗯，那晓松老师和我一起吧。好的。圆圆今天呢，就因为这是一个非常优美的曲子使用，所以我就使用的口琴是 Wooden Voice， 因为它是枫木琴格的，音色特别的美丽。特别的美丽。 对， 对，可以在我们的蓝调口琴网的官方淘宝店上购买得到。这属于硬广啊。好，我们再开始吧。
那圆圆呢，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圆圆学习这首曲子的一个心得。就像很多朋友也会问圆圆一个问题，就是为什么我一个曲子吹到后面了就没有气了，音会很不稳。其实这个都是圆圆后来一直跟大家一直强调的一个问题，就是长音练习，关于气息的控制，这非常重要。在送别那节课，也就是上一节课，圆圆也跟大家说过这个，就是长音练习、基础练习的重要性。我希望大家在吹奏曲子之前呢，千万不要忘记20分钟左右的长音练习。除此之外呢，圆圆还想跟大家说，就是练习这个曲子的时候呢，有的人会遇到一个小困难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圆圆也会，就是有一些音的跨度会比较大，所以大家在移动琴格的时候，或者说你移动头的时候，可能会找不准你自己要吹哪个孔。就比如说这个曲子有一段是这样的。就是这一个小句子里面就有出现2次的跨格的一个演奏，那圆圆在一开始的时候肯定会找不着，那圆圆用的方法就比较蠢，就把这一个句子反复的练习，看清楚来你是哪一些孔啊，会出现错误，记住它们，然后不断的练习之后就会熟练。除此之外呢，还有就是关于演奏的时候，很多人会觉得自己跟不上节拍怎么样的，我特别推荐大家通过跟着伴奏演奏。跟着伴奏演奏可以训练大家的一个节奏感，然后这个曲子的伴奏呢，我也有放在蓝调口琴网的微信公众平台上，还有我们的蓝调口琴网的教程里面，很多人不知道怎么找哈，就是微信公众平台，我们每次都会做一个推送，最下面有一个就是点击下载，在教程里面也是一样的。好，我特别希望大家吹得好听的人呢，可以把自己吹奏的比较优秀的作品，录下来，然后在微博上艾特蓝调口琴网，圆圆会选择一些比较不错的作品进行转发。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了，同样我们的伴奏还有简谱都可以在蓝调口琴网上下载得到。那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